人想开了就是幸福，想不开就是痛苦。很多时候不是跟事儿过不去，而是跟心过不去，总是想得太多，所以压力很大。人活一世，别和现实过不去，因为生活还要继续。别和自己过不去，因为一切都要过去。再坚强的人也有脆弱的时候，再豁达的人也有委屈的时候。人生苦短，何必在乎那么多？哭给自己听，笑给别人看，这就是所谓的人生。苦要自己扛，路要自己走。人再开朗，也有几处不为人知的凄凉；心再坚强，也有几块难以启齿的暗伤。流不出眼泪的伤，心最疼；难以言说的苦，最难扛。每个人都渴望哭了有人安慰，累了有人依靠，苦了有人心疼，久了有人怀念，远了有人牵挂。但每个人都明白，日子要自己过，泪水要自己擦，风雨要自己挡，滋味要自己尝。身不由己，让自己太累。人生在世，顺其自然，让自己尽力而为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听一听，人生除了生死都是小事儿，别为难自己。只要太阳每天照常升起，就没有过不去的经历，只有走不出的自己。想开点，看淡点，简单点，糊涂点，开心点，快乐一点活着。永远记住一句话，人容易被情绪左右，情绪不能解决任何问题，何必庸人自扰，何必总是烦恼。人生这条路不会一帆风顺，你总要学会调整自己。以后的日子要想活好，没心没肺，吃饱睡。